这不是观光，是朝圣；这也不是地名，而是时空的裂缝。当车轮崛起，卡利甘达基河床的彩色沉积岩，你正驶向比西藏更原始的藏地基因库。穆斯堂这片被喜马拉雅群峰环抱的天空之地，正以最原始的姿态解开千年的密码。这里曾是存续至21世纪的洛王国，直到2008年才对外国游客有限开放，如今仍需持特殊许可证踏入，让每一次自驾都成为探秘禁地的仪式。在道拉吉里与安纳普尔纳的阴影间蜿蜒，卡利甘达基峡谷的两侧岩壁上密布着公元前的野画。现代车轮正与千年古道重叠，扬起的尘埃里悬浮着吐蕃文明的碎片。抵达洛曼堂时，这座被列为世界遗产的古城藏着比拉萨更古老的密宗壁画。穿越在枫竹红白相接的城堡群，探秘悬于100米峭壁的千年洞穴修行密室，还有那些凿刻在悬崖上的石窟群，比敦煌更早记录着佛教东传的足迹。而峡谷深处的村民仍保持着吐蕃时期的农耕仪式。我们也在听老人口中的洛王国从未灭亡的传说。在穆斯堂自驾，这里没有城市的喧嚣与繁华，只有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和深厚的历史文化底蕴。每一处风景，每一个瞬间，都值得用一生去铭记。关注我，带你了解不一样的国外自驾。